安安各位，今天拆我一直很想要的卡，大家可以猜猜看是哪张？话说各位爆米花们都知道10团全员开通抖音账号的消息了吗？真的有被惊喜到哎！你们真的要去看张真源抖音的第一部影片，除了帅，我真的想不出来形容词啊，只能说喜欢爱看以后请多发点。那么我现在要宣布一件事情，就是呢，如果我的抖音账号粉丝破100，我就来举办抽奖。目前预设最大奖是10团官方正版小卡，其余奖品还在构思中，所以各位宝宝们还不快把订阅点起来吗？也请大家多多支持我的 IG 账号哦。这次也是让我遇到了超好的卖家，礼物是直接送关周 I， 而且还是 CD 加手写新美，呜，真的会被感动死。这边的大卡也是预计大部分都送出去，自印真的有点太多了。好啦，让我们怀着激动的心情来拆卡吧。这张春日是我一起带的，想说这张还蛮好看的，刚好我又没有，于是就一起带走啦。来啦，我蹲了超级久的卡它终于来了，被我蹲到一个甜甜的价格，马上就下单了。婚卡真的超级好看的，顺从的请帮这部影片按赞。小卡回家咯，拜拜咯。